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我今日咧系要同大家分享一款眼膜噶，这个咧系肌美精的紧致弹力眼膜。它的包装是这样的，一盒里面是有30对眼膜的，不过因为它不是独立包装的关系，所以我建议大家就记得将它长期放在雪柜，这样就会好一点。都是那句啦，大家记得千万不要用手指直接去拿眼膜，因为我们的指甲那里是收埋了很多细菌的，所以以免影响到整包眼膜，所以大家就记得找个夹去拿它出来的。之后就先再用手将它敷在我们的眼睛啦。大家记得连眼尾的位置都不要忽略了，所以记得敷高一点的。通常我都习惯敷眼膜，一敷了下去之后，我都会轻轻按摩它几下，等它可以完全地贴服落我们的双眼那里，那就可以令到它的精华更加容易深入落我们的皮肤上。最近呢皮肤都差了很多，两边面都生了暗疮，因为天气真的又热又焗，所以出很多汗，真的很容易生暗疮。还有，如果大家有苦纹的问题的话，你是可以将我们的眼膜将它敷在苦纹的位置那里的，而它的尺寸也都刚刚好的。不过我就暂时未有苦纹的问题的，所以我就很少这样做的，但今天我就想着顺便就做一个示范给大家看的。还有，眼膜其实是可以将它敷在我们的唇部的位置的，不过当然就是要保湿和滋润的眼膜才可以这样做。大概敷5至10分钟左右就可以了。这款肌美精的眼膜我觉得是相当不错的。通常我敷完眼膜之后，我都会再轻轻地按摩几下的，而苦纹的位置大家就可以谷起块面，然后先再轻轻地打圈按摩几下的，这样就可以等它的精华深入到我们的皮肤那里的。这款面膜它是有很多保湿和滋润的成分的，它的眼膜一拿出来的时候是不会有些精华左滴右滴的，它是属于一些较为滋润型的眼膜的，所以你敷完它之后你是会摸到有少少地油油地的感觉的，不过对于我来说是没有影响的，因为我是习惯了敷任何面膜和眼膜之后我都会过一过清水的。敷完它之后我觉得是真的挺保湿和滋润的，眼的位置都提升了光泽的，同埋佢嘅价钱又平啦，所以日日敷咧都唔会肉赤噶，效果又相当唔错喎。好啦，今日咧就分享住到呢度先啦，我哋下次见啦，拜拜。